阳春三月正是采食香椿的季节，香椿不仅风味独特诱人食欲，而且营养价值较高，富含多种维生素和微量元素，还含有抑制多种致病菌的成分。您都了解香椿的这些营养价值吗？您在家里都是怎样烹饪香椿的呢？今天的健康新时代就教您烹饪好吃的香椿，更为您全面揭开香椿的营养秘籍，精彩内容马上呈现。走进健康新时代，快乐生活吃出来。您现在正在收看的就是每天带给你好味道以及很多养生知识的健康新时代，我是大嘴。今天这里进行的是本周当家菜。制作香椿蘑菇煎饼的原料有香椿、蘑菇、鸡蛋、面粉等。说起春天的时令菜，我相信大家都能想到香椿。没错，香椿在春季这个时候啊是最鲜嫩的了，而且在中国人的吃香椿也有一定的历史，据说从汉代开始人们就开始吃香椿，一直吃到现在，可以说经过了好多个春秋，人们一到春天的时候就会想到香椿。那么既然这个季节就正好是春天，我们就来让香椿做我们的当家菜。今天呢，给你请来的是我们的老朋友刘大厨，教我们烹香椿。欢迎刘大厨。大家好。见到刘大厨很开心的，似乎就闻到了香椿的味道，当然不是您的味道，是他的味道。在刘大厨旁边有这么一束香椿，你看那个芽也特别的好。今天刘大厨就用这个香椿来教我们做菜。那么还有一位营养健康老师，是我们的老朋友，也做过我们的节目，就是顾平顾老师。欢迎你，顾老师。大家好。今天我和顾老师非常有口福的，对，咱要吃两道菜，而且是当季的菜，非常好的香椿芽。想吃香椿，想好好吃香椿的朋友，跟着大厨学吧。第一道菜什么名字？叫香椿蘑菇煎饼。香椿蘑菇煎饼。我首先问一下您，大厨，说实话哈，虽说这个春季香椿是最鲜嫩的，可是啊，这有的时候怕比的。同样摆在这边，春天的香椿，有的时候有一些更嫩，有一些呢就没那么嫩了。哎，有一些会老。哎，那您告诉我们，大厨，这个香椿它什么样的是最好？挑它的时候怎么挑？挑吧，要颜色要发紫的。就是深一点的。其实我觉得这个香椿它不是有绿的，有那个绿香椿，也有红香椿嘛。就是也有绿香椿嘛，它就跟这个不一样。绿香椿是长，它就是长，它那个细芽，它这个吃叶，那个是梗茎，对，茎比较短，它不好吃，没有这个茎好吃。哎，没有这个底下那个茎好吃。那就是说咱今天做这道菜最好呢用这种紫的香椿，发暗紫的这种颜色，而且我发现这真的会发光的一种紫，是很亮，那么亮。这种红颜色呢是白塔胡萝卜素的颜色，它是一种红色，所以我选香椿呢我喜欢选这种红色的，但是呢就是说绿的它也挺有营养的。哎，春天的香椿会发光啊，可以这么讲，光亮的颜色。哎，不过呢要选新鲜的，大厨再告诉我们，除了看颜色还有什么招吗？再看它这个是不是嫩的根儿，这个静着的，掰它看看它脆不脆，掐一下，那水这个可以的，你是掰不断的，就是老的有筋，你掰不断，就是一掰就自己了。你看挺好的，你看轻轻一掰很脆声的，而且我注意到今天大厨您挑这个香椿呢好像都有点是卷卷着，还没有都没舒展开，好像因为它是比较嫩嘛，再长再过几天它这个叶就撑开了，撑开以后再长就成绿色的了，就好吃了，就成绿色。所以这个芽呢就选那种往里卷的那种嫩芽，营养上来讲呢，我们这个营养的部位就这个芽的部位营养是最好的。对，大厨咱正式的开始做菜好不好？先把这个香椿处理一下，焯下水，焯水。其实大厨是不是咱们只要是做香椿都得焯水的吧？最好是要都焯水，都焯一遍，不管咱是凉拌还是做馅儿，还是什么炒，煎，都要焯下。不管你是想怎么吃它，煎炒烹炸，你什么菜系都得焯水，是不是？对。好嘞，这边的大厨啊，已经将我们今天的香椿芽呢焯好水了。大厨，接下来我们要怎么办呢？改刀。切成碎末吗？对，把这个根部的了吧哈，比较粗地方可以切开，先切开。我就觉得大厨啊在这边烫完这个椿芽之后呢，闻这个味道啊，我说是油香油香的味道，就这种味道
对我们来讲呢特别健胃开脾的。哎，我觉得别说健胃开脾，就别说吃它，我这在这闻它我都觉得食欲大开。是，然后你就很有食欲。哎，其实就是香椿芽的一个功效。真的很好哈。而且我发现其实大厨咱最好的香椿是什么时节？是谷雨前。谷雨前，就是在农历咱这个节气的谷雨前，节气的谷雨这个节气是比较好的。哎，对，其实呢吃香椿芽呢有很多注意事项的。怎么讲？尽管是好吃的，但是它有很多注意事项。首先你看我们大厨做的处理就是要给它焯水，必须要焯水。哎，焯水呢是去除硝酸盐。另外呢，我们在焯水香椿芽的时候呢，一定要记住要最新鲜的，一定要最新鲜的，最嫩的，就这两个是必须要求的。大家会注意到，有的时候在4月份左右，对这个香椿啊，就不像现在这么嫩了，就不那么嫩，就长出来了感觉。对，就长出来，这个老根特别长，特别厚，而且有一些粗老的那种黄色的部分，那个就不能吃了，因为4月中旬以后就不能吃香椿了。于是就为了吃这个鲜的，很多朋友都专门储存它的。所以老师一会儿再告诉大家还有什么注意事项，看看大厨这边忙些什么。大厨，香椿和蘑菇，放进去，放在一起。您今天用的蘑菇是平菇？平菇，就跟普通的蘑菇。今天我们做这个饼用平菇最好。还是说用别的蘑菇也行呢？别的蘑菇都行，就是这是个蘑菇饼，你想吃什么口味的？最好不要用这什么香菇。我香菇味太浓了。对，没错。它那个香椿味也浓，香菇味也浓，他们两个你就吃不出谁是主食。到底是谁？谁是主，谁是次了？就是别让他们竞争起来，让味道呢有那么一个中和的，有另外一个呢突出来。就今天香椿做主角，别的食材不能跟他抢。好，打上鸡蛋，一个鸡蛋，一个不够。一个不够的，有几个？咱今天，放4个鸡蛋，4颗鸡蛋，完整的。今天我们这个蘑菇啊和香椿的比例，就是大家自己看着罢了，自己想什么多就自己来决定吧。你看吃蘑菇可以多放一些。好 ，OK， 我摆匀了。我个人啊觉得这个平菇这种蘑菇还是挺怎么讲？味道挺平和的，对，它很平和，对，就像它的名字一样，平菇。平菇，那么它的作用呢，也不如其他的蘑菇呢这么强。你比如刚才咱们大厨提到香菇，香菇里面香菇多糖很多，抗癌啊都很好，那么你像平菇呢，它里面是蘑菇多糖，它的这个功效呢都比它们差一点。那么因此呢，像平菇呢，它容易跟别的菜柔和。因为它的作用不抢味儿，那么它的营养呢也比较综合，所以跟别的食材呢比较搭配，所以我们喜欢做蘑菇汤啊，然后呢做菜的时候就放一点。的确，并且我们吃蘑菇有的时候大家都是想把它做的清淡一点，是，不想破坏它本身的清香。好，大厨你只说要加，这是面粉。好，面粉来多少？要今天做了一份量吧，叫50多克。就可以哦，这是咱这是一个一颗大饼，然后摊开的，还是说很多个小饼呢？一个大饼，一个大饼，是做一个整张的大饼。咱这个算菜饼了。不用加水吗？不用加水。对，大厨，我看你这边，可是你这边搅拌它的时候，这个糊要这么稠吗？对，我们这个面糊不要太厚了，哦，也不能太厚。咱现在给它调味。好，现在有调味。来点盐。来点盐。来味精，味精来一点，适量。那这个调味吧，也不要太早调味。在咱们家自己做焦瓜饼啊，什么黄瓜饼啊，你要是提前调味吧，把这个原料水分就给杀出来了。的确，你又用鸡蛋和面给它裹包起来了，再放盐。它就杀不出水分来了，就等于是什么？这些蔬菜直接跟盐接触，唰的一下，水分就释放出来，穿着一层雨衣，再来盐也没有办法，是不是？所以先挂糊，再放，再调味儿，这样的营养素我们保留的也比较好。好，来点油，用的油呢是青岛胡姬花的古法小榨花生油，特有浓浓的花生香味，因为是用古代压榨油的工艺做出来的，非常适合家庭烹饪，希望你在家里面的时候也能试一试，用一个平底锅。这个油要很多吗？我看你用不要太多，今天一小层。和大厨您这边在调它，我在想咱就完事了，不用再加点什么糖啊什么。不用不用。今天呢吃香椿和香菇的本味，可以煎了。油这么油味已经上来了。好，直接把火一定要热，锅一定要热，锅要热的。我觉得大厨您这边啊，把它摊扁的时候，这个火好像用的超小超小。锅要提前烧热了，不热吧它容易粘。热锅还是热锅凉油这个原理。大
大叔，您这边摊这个饼啊，我注意到你是慢慢的摊成一段，慢慢的再用筷子把它弄薄，不是说你是直接稀溜溜的这样撒上一层。对，火超小的，现在可以开大一点火。大厨告诉我们这个技巧是先是用小火下锅，哎，小火下锅摊好了，嗯，摊平了，你想要的形状出来了，你可以再火再稍微大一点。哦，大厨，你这给它放个个了，嗯，我们在家里面肯定翻不过你的，翻不过怎么办呢？怎么办？可以用盘子。哎呦啊，你给我们演示一下怎么做？这是一个盘子，嗯，这个盘子吧，把这个盘子扣上，扣过来，嗯，这样就 OK。哦，我觉得哎，是个方法，哎，家里面选个大盘子。爬过来，然后再颠过来，哎，就可以了。大厨就最怕就是接勺了，对，因为家里现在烹饪女士偏多，好像手劲儿都没那么大，不会翻，嗯，盘子，哎，挺好的。这边啊，我们的大厨呢已经给大家煎好了这个一面。大厨，您告诉我，这个煎到什么程度，咱今天就能吃了？煎到金黄色，金黄色，两面都成金黄色就可以了。我觉得煎这个饼会有点害怕吧，怕它糊。因为也没谱的事儿，就是个菜饼最厚，因为它这个饼太厚了，然后这个火候的掌握很关键。这个我们在煎的时候，你肯定是中小火的。哎，中小火。嗯。这底你看不见下一方吧？嗯。你可以闻得到。闻着味。你可以感觉一个。嗯。你这晃的同时吧。嗯。然后里边底下哗哗响。嗯，响。一股那个香的味道扑鼻。嗯。这就说明底下已经煎黄了。这边呢，我们关火，两面金黄，正式的出锅。别说这饼挺香的，是、啊，改一下兜。好，改刀，看看大厨怎么给我们切好。大厨，你要把两边的边角料先切下来。哎，好，啊，很像这个韩式的海鲜饼做完之后的样子。这道菜我觉得相对很简单。我觉得家里呢做起来操作性比较容易、哦。其实老师，你看，我觉得好。谁说早晨的时候我们做饭费事？早晨我们把粥熬好了，这个饼简不简单？很简单，很简单，大概有五分钟左右，那个饼就出来了。然后你不用做菜的，这又有菜又有主食，又有主食，然后还有营养，营养非常丰富，哎，特别适合春季吃。嗯，春天早晨咱就吃这大饼了，热气腾腾的，我们一起呢享受香椿大饼了，来一起尝一尝喽。都忍不住了，真香！哇，很敦厚的一个饼啊。你看侧面超厚的，哈哈，这样里面会更嫩。哎哎，你要太薄了吧，里边就不嫩了。嗯，真的是很嫩的里面。哎呀，蘑菇的味儿也非常好。嗯，我刚才有点这个感觉呢，这个蘑菇太大。哎，然后呢，这样一做，我发现确实挺好的。蘑菇的味道，煎蘑菇丁好。嗯，外面很这种。大条大条的蘑菇在里面啊，吃起来特别过瘾，哎、而且那个蘑菇味儿啊超足的，超足。嗯，我个人觉得哈，香椿配这个平菇是种绝配，是因为它们都属于是那种比较清香的味儿，然后再加上呢，香椿我们咬它的时候，它还挺有咬头的，跟那个蘑菇一样的感觉，越嚼越香，有点弹性的那种感觉。哎，这还是个鸡蛋饼，所以说很暄软。这道菜啊，我觉得既能当菜，也能当主食，当主食，也能当早餐，低热量的，低热量，是不是低热量？的一个主食，早晨不吃它，我跟你讲啊，在春天真是浪费了，浪费掉好的食材了。香椿，嗯，好吃。今天呢，刘大厨带来第一道菜，用蘑菇做的蘑菇香椿饼。马上，大厨要给我们带第二道菜了，是用香椿做的什么呢？大厨，香椿炒牛肉。香椿炒牛肉，听名字就觉得特家常，味道会怎么样呢？一会儿刘大厨告诉你。这道香椿蘑菇煎饼，您学会了吗？烹调这道菜的时候，你要注意，要选择谷雨时节之后的香椿芽来制作。还有在焯烫香椿的时候，一定要记住，无论料理什么样的香椿菜肴，这香椿一定要焯烫，并且焯烫的时间不宜过长。接下来就是要选择与香椿搭配的菜品了，把切碎的香椿和平菇加入鸡蛋和面粉以及少量的食盐，搅拌均匀后，再放入烧热的平底锅内摊平，上下两面煎至金黄色成熟即可。欢迎回来，这里是每天带给你好味道以及很多养生知识的健康新时代，我是大嘴。今天这里进行的是本周当家菜，制作香椿炒牛肉的原料有香椿、黄牛肉、红辣椒等。
春天啊，正好是香椿上市的时节，于是呢，本周就香椿当家，给您请来大厨呢是刘大厨。刚才大家已经认识刘大厨了，给我们做了一道非常好吃的蘑菇香椿蛋饼。那么暄软，是非常好吃。那感觉吃完一口之后啊，那个香椿味啊还在嘴中缭绕着呢，意犹未尽。意犹未尽，但是呢，我们又呼唤下一道菜了，因为这道菜呢，听名字感觉那么家常，做法超简单，是不是？很简单。什么名字，大厨？香椿炒牛肉。香椿炒牛肉，好嘞。这边牛肉给您准备好了，还有我们的香椿。第一步咱怎么做呢，大厨？这个牛肉吧，咱先把它处理一下。这个你看现在牛肉，这个牛肉今天买的牛肉质量很好，就是很红润的颜色，红润红肉。这是正宗的那个黄牛肉。黄牛肉你就这么红？咱先给它处理一下，把它处理一下血水。好，很多血水，这有很多血水，需要我们在这里冲一冲它的是吧？因为炒的呢，它不像炖的，它到时候炒的时候如果血水过多呢，可能会影响肉的味道。没错，味道颜色都会受到影响，颜色也会受到影响。别说大厨，炖肉呢可以保留，是不是？别说大厨，这个今天选的肉哈，我们乍一看的颜色呢，可能会觉得吓一跳。哎呦，怎么会这么红？跟我们吃的牛肉不一样。但大厨，你加点水之后，我们发现洗下来很多的血。没错。你看这回的颜色，这就好，就看起来很正常了，对，是吧？就是说咱买的肉以前有可能是洗过的，洗过的，应该是注水的，没错，这是真正没注水的。哎呦，绝对是好的牛肉。其实啊，刚才这么一说呢，就教了大家一个挑牛肉的一个方法了，有时候需要鉴别一下的哈。好，这边呢，大厨冲一遍就可以吗？给这个牛肉？最好吧，放上水以后。浸泡一下，浸泡15到20分钟会泡着。哎，那我们现在倒点水就往泡着，好不好？这个时间呢，正好香椿也在处理一下。香椿，蛮好的。再泡一下，泡一泡，把血水呢彻底的泡出来一些。好嘞，牛肉放在一边浸泡一下，处理一下香椿。直接烫就行。直接烫行。好，也是好，等水开，开水开锅。烫40-50秒，1分钟就可以了。就是很烫时间太长，很短的时间。这样我们的营养素可以很好的保留。刚才呢顾老师已经跟大家说了，说香椿啊每次吃之前都得烫一次，因为有亚硝酸盐。那说到这儿的时候，我还记得顾老师开场就跟大家说，说香椿啊是种很有营养的食物，是我们烫的时间也不能太久。那顾老师你告诉我们这个香椿有什么样的营养？香椿呢，你像那个香椿芽当中呢含有这个蛋白质是非常高的，蛋白质能达到8点多。那么这个量呢，相当于就所有蔬菜呢都没它那么高，是第一位的，所以它是一个高蛋白的食材，高蛋白的很有营养。另外呢，你看咱们这个红色的香椿芽就含有白塔胡萝卜素，那么这种颜色呢可以让我们美容养颜的。另外香椿的这个香味啊也是比较浓的，这种香味呢可以帮我们清热解毒，而且能开胃健脾，所以它的营养成分呢，从中医来讲，或者从西医我们这个营养成分分析来讲，都是非常非常好的。另外呢，你像我们吃的是因为香椿的这个芽尖，芽尖是非常高的。维生素 E 呢，我们都知道它有很好的助孕效果，而且呢能够抗氧化、防衰老。所以对于男性和女性来讲呢，吃香椿芽都能够提高我们机体的这个阳气，能够补阳气的。所以呢，一般我们青春的男女都可以在春天的时候多吃什么呢？香椿芽。老师告诉我们说，青春的男女要多吃点香椿芽，有一些补益的效果。阳气，对，其实我。这样就比较有精神。我觉得老师你看啊，这个春天啊它本来就是个大地阳气回升的时候，再吃上能补阳气的食材。那没关系的，因为春天的时候我们呢就需要这个需要补的来生发。所以呢春季还是很好的节气。没错。好嘞，这边牛肉已经处理好了，那大厨咱这个腌制好。来点盐。盐来点。味精。料酒。牛肉要来点料酒的。可以稍微来点糖。来点糖。好，咱再给它抓它，抓一抓。抓匀。好，这个腌的过程也是很简单的，是不是？很简单。其实大厨有的时候我们在节目中说啊，说做牛肉呢，饭店里面做的呢，可能说加些嫩肉粉之类的会更嫩。我们在家里面如果说也想特别嫩的话，是不是可以通过加那个鸡蛋之类的？有没有这样的方法？打水，鸡蛋打水，那可以加什么？木瓜汁，木瓜醇，木瓜汁也是很好的。用木瓜汁，就这个过程加木瓜汁，加木瓜汁。
因为木瓜里面有一种酶叫木瓜蛋白酶，木瓜蛋白酶呢是分解蛋白质的，其实就跟咱们这个嫩肉粉里面的这个成分是相同的。嫩肉粉呢也是一种蛋白质分解酶，所以呢你如果在家里觉着嫩肉粉我不用，那我就买一点木瓜汁，然后呢或者菠萝汁都可以，这个菠萝汁、木瓜汁、木瓜汁，然后呢我抓一抓，吃出来的效果是一样的，一样的，而且纯天然的这些东西我们就不用担心了。好，现在把它抓干了，我再加点水，加水主要是让它嫩吗？嫩，来一点点水，加水，一直上去加水，这样也嫩，再加点老抽，因为它是调它的颜色。好，老抽，来，不能太多的，我看你就用了三分之一汤匙，这样来回反反复复的抓，反复的抓，要它的口感嘛，嫩，现在差不多了，咱可以加上一个蛋清，来一个，就是单独的蛋清，光要蛋清。好，为什么不加蛋黄呢，大厨？蛋黄的颜色不好，就主要考虑颜色。蛋清加上以后吧，它是比较光滑，口感也好，保住它这个里边的牛肉的水分，这样汤就不会出来，不会出来，光滑细嫩的，一会做出来牛肉吧，很亮。先抓水，然后呢再抓蛋清，不是把蛋清水扔到里边一起抓，你把蛋清放进去，先放蛋清吧，把这个牛肉这个小孔给它就是糊住，堵住了、水就进不去了，是这样，就是说你呢蛋清是最后放的，对，蛋清最后放，先调味，最后再放点生粉，要加生粉，就是我们平时的时候用的这个淀粉，生就是淀粉，淀粉或者生粉，其实主要是这个土豆粉，是不是？土豆粉、绿豆粉，好，不用太多吗？不用太多。好，来一点儿，把它抓匀它。好，反复的抓。好嘞，抓到这个程度就差不多了。好了，我们的牛肉呢，大厨已经给我们上好浆了，我们把它呢放进冰箱的冷藏室里面，腌上半个小时之后，我们再正式的烹调我们今天的香椿炒牛肉。牛肉呢，现在已经腌上半个小时了，你看啊，现在这个颜色已经微微的比刚才呢能够亮一点，但是呢红的亮度，红红的感觉没刚才那么强烈了，这就是刚刚好的，很滋润，非常润的颜色了。好，放在这边，这时候香椿要处理一下它，切一下，切成段儿行。好，这样子大段就可以。今天咱是炒牛肉嘛。我还一直以为啊，这个香椿所有的改造方式都是小细末，对，我感觉也是，好像它这个香味能充分的发挥出来，而且香椿都是后放的，没错，所以我们喜欢给它做最小的这个东西，然后吃起来呢，不那么苦。今天有点特别，对，今天更像是香菜段的感觉，没错。好，这边呢，我们锅中来上一点点油。用的油啊是青岛胡姬花的古法小榨花生油，它有浓浓的花生香味，因为是用古代压榨油的工艺做出来的，非常适合家庭烹饪，希望你在家里呢也能试一试。这个牛肉吧，一般呢在家都是很多是在饭店操作吧，它有过油滑油，滑油的。今天啊咱们用煎的方法，煎也能出来那个感觉，效果也很好，煎牛排一样，就是一点点油，没用太多的，很少的油，一片一片的煎吗？哎，这个火开很小，这火这么小，然后油门也不是特别热的时候，就把这个牛肉贴上去了，一片一片的，这一刻让我觉得好像是吃韩国的那个铁板烧肉一样的，因为煎的吧比较滑油的要香，这样，但是煎有的时候大家觉得麻烦，但是你知道有的时候家里面啊这一锅油要滑完油之后呢，就不能用了，就是有点挺浪费，小浪费，而且也麻烦。好，你看我们这边这个牛肉啊反复的煎呢，你会发现两边那个颜色也会微微的发灰，是不是？对，这个煎到什么程度是咱们想要的呢，大厨？现在这个颜色吧，看这边颜色，就黄黄的一面色了，变色了，变成黄色了。我去吃韩国料理，很多朋友告诉我说，如果你会吃的话，你煎肉呢一定要彻底把一面煎透了之后再翻面，不要来回反复的煎，是那样会影响味道。我们这个煎肉也是嘛，把一面彻底煎好了之后再翻面的。好，你看这边差不多了。大厨，我发现你煎好了之后是有点微微发焦的。这时候两面也煎得差不多了，是不是？我们只要翻面了之后呢，那一面就已经好像可以了。就熟了。小火差一点点。也是要微微发焦一点。两面都是微微发焦，咬起来的时候外面干干，里面嫩嫩的那种肉。是。
咸水就觉得好吃。现在可以放香椿了。好，来点香椿。再放上香椿后，把火拉大一点。这时候我们放入香椿，需不需要把这个里面那个味道再调一调？比如说加一点点盐啊之类的。对，咱那个牛肉吧，刚才是一样的味道，已经腌进去了。嗯。再放点红辣椒。红辣椒，调调的颜色。好。香椿放进去之后，直接把火呢改到大火，开始猛炒的那种感觉。哎，好嘞，准备出锅了。碰上一点，可以碰点生抽，给香椿增味。最后要碰这个生抽，香味，给香椿来一点的味道的补给。嗯，我感觉这道菜有点像铁板烧。大厨这边这个感觉很帅啊，嗯，很像日式的那种铁板烧。对，铁板烧，嗯。好了，可以出锅了。哎，油滋滋的香味，好嘞，正式的出锅。哇，这一锅真的我觉得太实惠了，在家里面吃的感觉好过瘾呐。而且这个香椿啊，大厨，咱还真不能切小了，切小了一煎就糊了，太烂了，放进去就是就不好看了。哎，这个影响外观了。嗯，这边啊，香椿炒牛肉呢已经端上我们的餐桌了，大厨也忙活了好一阵，咱吃点牛肉补补身体好不好？来，一起尝一尝喽。哎呦，来一块呢，能够卷得住的最好了。哇。香椿味很香，牛肉很嫩，没错，还有一股煎的香的味道，煎牛肉煎的很香的味道，很足，很满足的一道菜。牛肉吃完之后还能长肌肉，所以说今天让我们谢谢刘大厨，在春天到来的时候，给我们烹了两道好跟香椿有关的菜品，谢谢您，您辛苦了，还谢谢郭老师细心的讲解，谢谢。感谢您的守候，感谢圣斯特橱柜，感谢日本凯德堡陶锅，感谢秀者庄园提供的有机食材，感谢本节目的独家冠名商青岛胡姬花的古法小榨花生油对本节目大力支持。我是大嘴，我们下期健康新时代本周当家菜不见不散喽，拜拜。